Hello， 大家好，我是大宝。嗨，我是凤凰。今天呢，又来到我们的台湾的能量点的探索之旅。没错，我们今天来到台北市的南港公园。南港公园，听说，很多人都有敲碗或者是留言说，希望我们可以来南港公园这边拍摄，所以我们就是今天来看看，在我的感受是怎么样这样子。对，还有在我的感受是怎么样，还有在看影片的你的感受是怎么样呢？那我们就出发吧，好吧。通常我在出发的时候，我就会有一些感觉，但我觉得走进来，我还是觉得哦，就是一个公园。但我记得之前有荷兰的，就是科学家，他有带能量探测的一些仪器，然后来探，所以我们就来看一下。但有可能它的能量，可能跟我可以感知的不一样。你跟仪器用的是不同的度量衡。对，我跟仪器用的那个频率是不一样的。我想去一下正中间，草皮正中间吗？就是看起来好热，我人很不想去，但是就可以去一下。就这里。现在有一种偏头痛的感觉，对我来说，就是有一个波，嗯，我觉得不是这边出去的，是外面进来。这点就是从牌楼走进来以后，第一个大草坪的正中间，就是可能这一块土地或整个台北市北区的能量，它这边是一个中心点。我们感觉到是上面收进来只是正确的，因为它是往下面出去的，所以这个出去的地方并不是往地表上面的地方出去，是往地底下出去的。它不是拿来运作于人类的，它是拿来运作于土地跟这边整个台北市的地理环境里面的一个算是一个能量的平衡或者是运输点，它是一个画面，那我尽可能的描述给大家知道这样子。我看到的画面有一点类似，就是很像那个如果你去溪谷里面的话，然后你会看到有时候那个很大的河床，然后渐渐收束到很小的地方，然后在这边就很像这边是一个瀑布的就要下去了。对。而且我觉得我们现在有点像是就是站在那个瀑布中间，对，所以会一直不舒服，有点挡到这个流了。就是这个能量流不是有什么灵性存有在这里守护，没有，它就是一个这样子的物理性面的磁场的一个汇流点，应该是磁场的汇流点。对，我觉得我们离开这个地方，好，我们不要在那边被水冲，走，偷号码。官方说的能量点在楼上。好，我们到了第一个点了，能量广场。感受的方式是用双手紧贴岩石，感受磁场传递。那我们就去摸摸看这5颗石头。好，走。对我来说，我会觉得这5颗石头是有能量的石头，没错。可是它被放成这样，跟放在这里，其实他们没有很开心。可以讲吗？他们是被搬过来的。对，他们是被搬过来的。他想回家，而且就是在这里不是他原本的意图，也不是他想要的。它只剩下一个躯壳，这是阿凡达的躯壳。这有一个算优点嘛，就是因为它很空，所以如果你有什么想要丢掉的东西，它可以快速帮你传导。它可以容纳。对，它可以马上帮你把它带走。所以如果你有，比如说你现在很累，你把你的疲劳用意念送给他，他就帮你带走。烦恼可以吗？烦恼也可以，就是它可以传递一切物质到一个空里面去，就像一个小黑洞，你来这边就可以把一些东西放进去，不用担心会伤害它或什么。它的灵魂本体已经去别的地方了，但是它就是留下了这个戒指给你使用，这样子。好，对，推荐大家。对，它的意识已经不在这了。对。这个好像也是吧。感觉都很像那个表情符号那个等号脸，就是对啊，等号脸就是很无奈，然后那个是完全没有，真的很少，他可能也差不多快要回家了。大家可以不用来这里了哈，完了我要被抨击了。会一下中间，还有中间的。
跟这颗石头无关啊，这个点是真的对啊，是一个点，没错。这个点我的喉咙会紧紧的。哦，这很精确，因为就是旁边的点不是，但是这个点没错，也是一个往下的能量点。在草皮的时候的那种感觉，就很像是那个能量流，就像水流一样，那个瀑布从顶就是一直上来。可这边对我来说是从腹部下面往下扎的一种感觉的。唉。我觉得很无聊，可以走了。第一个能量点不是我们的菜，喜好问题，喜好问题。可以去一下你们发现的宝地吗？我想一下，我们没有要干嘛，我们就是想要在那里坐一下，可以吗？他们一直没有要说可以，我这样没办法上去。我们尊重你啊，好不好？可以了，是不是？随便啦。可以摸摸吗？他说让你们来我们的宝地已经很好，你还想摸摸我？大哥，谢谢，谢谢大哥。哦，这里真的是他们会喜欢的地方。我来这边都觉得自己像一只猫。对，我觉得比能量广场舒服很多啊，而且有一种把我们刚刚在那边的一些不知道在干嘛的事情就都沉淀下来。没有，刚刚那边真的有很多人在布置那个能量阵的那个意念，对，太强了。但这里是很自然的，你看连动物都会觉得，哎，这里是很熟悉的。他真的在等我们走，他在等我们走啊！谢谢哥哥，谢谢。不可以坐太久，但可以坐一下。他在等大家。我们可以跟你合照哈，自拍，自拍，自拍。好，靠近点，我们再靠近，再近一点点，再靠近。啊，不要了哦，好了，好，我们不打扰，不好意思，不好意思。经过猫咪的点以后，往上走就是第二个能量广场，木头的木。我觉得这边不要再上去比较好。我们派出勇者大宝。我觉得上面真的是比较沉重，但是过了就好了。就是这个公园在安排的时候，应该是有请一些师傅做了一些，尤其是类似五行之类的东西。可是那个东西就是我不太，你的体质会不舒服。对，我不太喜欢，跟我不太舒服。经过就好了，来吧。勇者凤凰。好，我要小跑步的穿越它。你看那边也像在拜拜哦。我不要啊！还没过，等一下。通灵有赚有赔，请详阅公开说明书。如果你说道家也算是另外一种萨满的话，那理论上我应该也可以理解。可是这里的东西跟道家又很不一样。它如果变成一个宗教的时候，其实那个形式跟人要怎么利用这个东西满足我的一个目的，其实就会很强烈。可能想要强化这边所谓的能量的公园或者什么的这种意念太强大到把这边原本的能量有点破坏掉，有点变质了。对，这位阿姨在做拍打工。哦，我找到了，她开心了。同学。太好了，我头终于比较不晕。对，就是刚刚很晕，我就要找到一棵树，可是就是这棵树是，还有那2棵也可以了。感受方式以呼吸吐纳静坐，感受大自然风雨树光影变化的磁场能量传递。感觉应该不是要坐在那，突然那没有什么不太好。
舒服多了。我觉得坐在中间广场的时候，其实会觉得整个眉心这边是很紧的，仿佛好像很多烦恼的人都会想要坐在那边静坐去排解一些烦恼，可是那边反而成为了一个烦恼的汇集地，并没有比较清爽，反而是靠近这边的树以后比较能够被传导开。我现在那个东西终于有比较松开。草地拍的，嗨，怎么样？但你不觉得这里有一种小小的世外桃源感？总之比那个木广场本身好多了。其实只要碰到大自然，真的就不错。而且不要在人意念太多的大自然都不错。烦恼木栈版的旁边有一个忘忧草坡。他想要我用一种我现在很难达成的方式抱他，你可以帮我拿一下眼镜吗？这棵树向凤凰提出了这样子抱抱的需求。哎呀，抱好紧哦！他有没有说话？它就是一个喜欢抱抱的树。我们会号召很多人来抱你，可以吗？大家来这边都抱一下它，可以吗？它很喜欢抱抱哦，尽量像我这样抱，它最喜欢这个姿势了。好啦，我要走了，我们下次见。拜拜。好了，好了，好啦，好，拜拜。他喜欢就是被熊抱。哦，你很有诚意耶！而且你抱上去，他就不让你离开喽。有一种可以抱很久的感觉，我说不上来为什么。没有要放手，你就会一直抱着啊，你真的松不开哦。我跟你讲，朋友哈，我先去吃饭了，好不好？不要哄他，他不让你离开啊。我刚刚在抱的时候啊，树一直说，我就喜欢这样抱啊，他为什么要这样抱？国康你要右边一点。男生抱好像刚刚有角度可以放脚。他喜欢整个跟你融在一起。哇，你们现在跟他很熟了耶。他说他叫巧巧，他是一个音，然后我问他说，那我用这2个字可不可以？他说可以。巧巧，对，类似这样。从后面来的。小白，我们叫很多朋友来抱你哦，哈，拜拜。我觉得这样比起来，大安森林公园还比较好。大安森林公园它意念其实是要让一个生态变成平衡，包括他们有在做很多的复育萤火虫这些，所以那里反而是让它从城市回归到自然的一个意念。然后所以在这个意念里面的时候，其实你就会自然而然有很多所谓的自然的能量点产生。所以如果比起来，其实我觉得大安森林公园让我们跟自然有连结。可是南港公园是我要让这个自然的能量为我所用。但就是撇开这件事情，其实这个原本真的是一个很棒的一个土地，是因为我刚刚有讲，就是这边的生态是很和谐的，超多鸟的，超可爱，超多那个是鸭子吧？还是那里是能量点？那里其实就跟忘忧草坪很像啊。我发现了，来南港公园的秘诀就是跟着动物走。对，动物会带你去能量点。那个凉亭就是你刚刚觉得很可怕的那个最高点，那下来有比较好，对不对？对，这边其实都很好，我觉得可能是水吧，因为水本身就会有一些带的流动跟净化的成分在，所以在这里水很多的地方，它就比较不会有人那么多的意念跟能量的滞留，因为这边会流动啊。对。五行真的不是我们的菜啊。以打坐的方式感受气的流动，所以它是在平台下面放了五行的晶石，就是这个圆圈水晶哦下面。让我来。你去吧。这边有一个金属片，已经被做出了一个臀部的形状，我就做。
是这样出去的，是空空的。我觉得不是很舒服。它现在是整个能量大概是这个高度，然后会悬浮在这里，它不会通透。我觉得进来比较没那么晕，就很像那个台风眼。对对对，就是跟刚刚石头那边一样，就是它是一个点，但旁边的水晶就多了这样子。我觉得蛮妙，是这边没有什么讯息耶。没有啊，没有。如果以我们感受的来说，它比较像是就是纯物理性的能量。对，但是它不像我们去沙卡当或什么，因为那边有一些祖先或是不同层次的存有，所以有一些讯息。这边不是讯息，它就是很多能量的流动。还是回到我觉得能量点是存在的，那他们在这能量点里面的找到那个点都是真的有。其实我觉得就很像风水，其实风水它其实是一种能量的流动学嘛。对，它可能在天地就是初始的时候它就存在了。荷兰的科学家可能用仪器在这边侦测到，哦，这边确实有一个比较大的流动在这个地方。但是呢，用了什么样的方式来去为人所用，变成加入一些工具，这些工具对我们两个的体质来说，并不是加分的感受。对。但是有没有流动呢？有流动。有没有能量跟其他地方不一样呢？有不一样。你也可以自己来体验看看。对于这整个南港公园0颗星到5颗星，你打几颗星？推荐度不好说。那我们就下次见喽，拜拜。